大家好，我是绿妈，这是一款镂空浮雕花，适合给女士织衣服，圈织起实的倍数，线织起实的倍数加两针。下面我就演示一下具体的织法。第一行编针，绕线加针，一下，右上三并一，一下，绕线加针，五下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，后边就重复这十针的织法，一个编针。第二行，这一行织上针。后面背面每一行都织上针，我不再演示背面，只演示正面的织法。第三行编针，绕线加针，一下，右上三并一，和第一行的织法是一样的，一下，绕线加针，五下。后边还是重复这十针的织法。接下来的第五行、第七行都和第一行、第三行的织法是一样的，我就不再重复演示。八行织过来以后，这一排花就织好了。第二排花和这一排花的织法是错位排列的，和下面这个是一样的。织花的地方织下针，织下针的地方织花。我把这个花排一下，编针，五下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，加一针，一下，右上三并一，一下，加一针，后边就重复这十针的织法，最后一边针。接下来的织法我就不再重复演示了，今天就分享到这儿。想看更多的视频，请点击我的头像，谢谢你们关注，我们下期见。